你知道 CNC machine 有2个起点吗？一个是 machine zero， 也就是机器出厂时就设定好的原点；另一个是我们必须手动设定的 part zero， 加工原点，也就是 work coordinate system， 比如 G54、G55。为什么要设定 G54？ 是因为每一次我们夹装我们的工件的位置都可能不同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告诉 machine， 今天我们是从这里开始加工。如果我们没有搞清楚这2个 coordinate system 的话，不用想都知道，肯定加工会出错啦。最适合你的技术才是最好的技术，还在等什么呢？赶快来联系我们，了解我们的 training program 吧。点赞关注，让你成为你老板的老板。